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最佳方案。在上一期节目中呢，我们邀请了龙敏慧医生呢，给我们讲解了一些对腰痛的误区。从中我们也了解到，造成腰痛的原因其实是非常复杂的。那么怎么样选对一个痛症医生，也就显得非常重要了。因为现在各种痛症医生的广告也非常多，那么到底该怎么样选择呢？我们来继续请龙医生精彩讲解。就有这么一个病例，一个女的，她就是脖子痛、手臂痛，痛得不得了，没法睡觉，天天吃止痛药，很强烈的止痛药，不去看医生。结果等到去看这个神经外科医生的时候，才发现，她这个颈椎有一个椎间盘突出很厉害，已经压到神经了，已经影响她这个手臂的力量了。最后没办法要做手术了，所以止痛药你运用不当的话，是可以害你的。即使我们在这里外面药店买的，不用医生处方可以买到的止痛药，我们知道成分，也是允许买的，也不是说没有副作用的。比如说最近就有最近1个月的事，我们医学界就有报道，领域有报道这个事情。我们常用的止痛药自己可以买到的，对某些病人来说，有可能会增加心脏衰竭呀、脑中风的危险，而且不一定要吃这个药吃很长。他们的研究就是表明，至少小于10天都有可能增加这个风险。痛得不得了，临时应付一下可以，但是尽快看医生。痛症如果你去找医生，你不管你通过什么途径吧，看报纸、看广告或者什么的吧，有很多医生在做痛症。我稍微举几个例子，比如说康复科，然后神经科、麻醉科、骨科，现在有些内科，还不止这些了他都做痛症，他都说我可以处理痛症。但是是不是每个医生都可以处理各种痛症呢？基本上我的回答肯定是不是。每个医生都有他自己特定的范围对痛症处理的。所以我觉得无论你去看谁，一个最关键的问题，第一个问题要搞清楚，你应该是最好对这个医生他的专业范围包括哪些应该有个了解。他这个专业范围是不是处理你这个痛的范围的，这是很重要的一个常识，你要知道。举个极端的例子，如果你是知道是这个骨头有问题，摔断了，甚至你去看神经科，可能帮助不大。虽然这2个科都可以说我处理痛症，我举个极端的简单的例子，所以对于其他痛也是这样的。你要知道你这个医生是不是处理你这种痛。当然你可以去查，有的人说我没法查，还有别的途径，你可以打电话问呢。如果你想看这个医生，你可以打电话去问，但是你问的时候一定要讲清楚你是哪里痛，不管你从什么来源找到医生，也不管你看谁，有一个基本点，作为病人保护我们自己，我们应该知道，看完以后你应该问自己，这个医生是不是给我解释清楚了我这个痛到底是什么原因。因为我们之所以对痛呢要引起重视，要积极看医生，这是个首要的问题，我们要回答。一定要搞清楚什么原因。我们不想有比较可以影响生命或者影响健康的原因，我们要找出来，被延误。而且也只有找出原因了，才有可能做出更有效的、更有针对性的治疗，而不是一味的就是止痛。所以第2个问题你要问自己，这些治疗当中哪些治疗是针对我的病因的，哪些治疗就是止痛而已啊。
所以无论你看谁，这两个问题你一定要问自己，你是不是搞清楚了？如果看完医生以后你还没有搞清楚，我建议你应该再看不同的医生。原来看痛症的医师都有这么多类型，看来做个聪明的病人也还是挺重要的。所以看对医生，选对科嘛。对了，为了帮助社区的民众呢选对医生啊，我们新唐人最近开通了一个北美寻医热线8556685066。如果您实在找不到合适的医生呢，可以打我们的热线，我们可以给你提供免费的医疗咨询服务。记住号码哦，8556685066。好，我们继续灌输痛症。中国有句俗话呢，不治己病治未病，也就是防患于未然。龙医生呢不仅是痛症专家，还可以教我们怎样预防腰痛的产生。我们来继续洗耳恭听。这对于某些原因引起的腰痛，是可以有通过正确的知识啊，来预防或者纠正它，或者减轻它，都是有可能的。这个当然了，这个知识就是说，牵涉到我们日常生活中常用的一些知识了，比如说，坐吧，很多人喜欢坐在沙发上，这样看电视是吧？或者坐在椅子上这样，好像很轻松是吧？当然，初看起来是很轻松，但对于腰来说就不轻松了。要保护我们的腰，减少腰痛的几率，或者是减轻腰痛，正确的坐姿应该是什么呢？我们应该坐在椅子上，像我们这种椅子是可以的，有靠背，椅子就是有靠背嘛。那我们就利用这个靠背，怎么利用这个靠背呢？正确人应该坐直，这个往后走，这个人往后走，走都不能再走了，停下来，然后这样坐直，让这个腰，让这个椅子背顶住你这个腰，这样对腰是最好的保护。有的人还发现，如果在脚底下放一个东西，把两个脚这样踏起来，更舒服一点。当然了，不是说我讲的这些知识，不是说对每个人都适用，自己去摸索。但是这些是很常用的一些方法，你可以减轻疼痛的。如果要讲为什么的话，有很多可以解释的。其中一个很简单的就是说，你如果坐直了，你背上那些肌肉啊、韧带啊，处于一种最放松的状态，就不容易把它损伤拉伤。你别小看这个损伤拉伤，有时候是很严重的。如果你坐在这里看电视、玩游戏，一坐就是几个小时，这么长的时间，损失是对腰的损害是很明显的，会引起腰痛的。像我们看电脑，有时候也很久时间的，而且有时候不是需要很长时间。我有病人由于睡姿不对，不是睡姿不对，还不是，就是由于睡的这个地方不对，引起腰痛。有一个病人在沙发上，中午就可能睡了20分钟，打个盹，起来就腰痛了。是这样的，因为我们的沙发一般很软的，我们的床应该是对腰痛来说，对腰痛来说，我们要睡硬床。什么叫硬床呢？我们的标准就是，我经常告诉病人这个检验标准，就是你躺在床上，平躺在那里，这个人要是平的，如果人这么凹下去，对你的腰就不好了。有过腰痛病人的历史，有过腰痛的病人，凡是腰痛的病人，你去问他们，他们会跟你说这个问题。绝大多数会发现这个问题，床稍微一软，你一睡，第二天腰就痛了，或者还没等到第二天，我看那个病人就睡了20分钟在沙发上，腰就痛了，来看我的。这是睡觉这个床的问题，其实很重要的。说起来，因为我们人醒过来以后，就是做事走动，然后就是累了，躺在床上。我们在床上时间是很长的，你仔细想一想。所以我经常跟病人讲，如果说这个床对你的腰不好，你一定要去换一个，这个投资是很值得的。一定要硬床，而且硬床怎么去挑，不是说去这样压一压，一定要整个人躺下去，感觉一下你这个人是不是平的在床上。站呢，最好是不要把自己的重量同时放在2个腿上，应该是把重量偏向于放到1个腿上，等那个腿累了，再把重量转移到另外1个腿上，2个腿交替来，这样对腰来说是比较轻松的，有保护作用的。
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，我们做事的时候啊，尽量不要把腰弯起来。病人常常问我不弯腰怎么做事，就是这个一个是要我们自己要有这个意识，首先，你也有这个意识，有时候办法也是能想得到的。你说我们办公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呢？我完全可以坐直，可以看电脑，可以写东西的呀。再一个，尤其是你去搬什么东西的时候，我们经常用的一个方便的习惯，一搬东西就是这样弯下去，这样拿起来，这是一个错误的这个姿势，对腰来说。你可以把这个腰保持，举个这是腰，你可以把腰保持直的，把脚蹬下去，然后再站起来，把东西拿起来，这你的腰就没有弯起来了，你的腰就是直的了。所以只要有可能，尽量保持腰是直的。腰是直的时候，对腰的保护是最好的。听龙医生说话呢，不像是在采访一个医生，更多呢是感觉像采访一个学者。他总是能深入浅出的把道理呢和你说清楚，看得出来啊，龙医生平时真的用心在为病人看病，并且呢自己还不断总结形成了一套自己的实战理论，这确实很难得。我们感谢龙医生给我们带来这些知识，相信观众一定会在节目中有所收获。好，感谢收看本期的节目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